伯恩茅斯目前以3分的优势领先诺丁汉森林，排在第2位，获得第2张直通英超门票的形势大好。不过他们不能掉以轻心，本场比赛6分战将决定最后的结果。如果伯恩茅斯顺利在主场拿下对手，那么他们将确定下赛季升级到英超征战。如果双方战平悬念，将留待最后一场收官战。如果伯恩茅斯主场失利，那他们将被诺丁汉森林反超，失去主动权。这场比赛对双方来说绝对是场生死决战。近期伯恩茅斯的状态不稳定，近5场比赛获得2胜3平，平局较多，丢了一些分数。诺丁汉森林在赛季进入下半场后表现强劲，让他们成功打入晋级附加赛区。他们近期的状态火热，近10场英冠联赛取得9胜1负的战绩，目前一波4连胜，风头一时无两。他们目前排在第3的位置，追到只与伯恩茅斯相差3分。只要拿下本场比赛，他们就能凭净胜球的优势反超伯恩茅斯，来到积分榜第2的位置，占据主动权。打入英超的经济效益庞大。本场比赛，诺丁汉森林肯定会3军用命，双方的实力相近，但伯恩茅斯近期平局较多。相反，诺丁汉森林的状态火热，已经一波4连胜。本场比赛对双方来说都非常重要，两队的战役肯定都处在最高点。双方近期交手记录，伯恩茅斯稍稍占优，加上主场作战理应更受看好。但诺丁汉森林近期的表现绝对不容忽视。看好本场比赛，双方握手言和，诺丁汉森林有机会获胜。